因是和。哇，安尼这就是一个民间的电动啊，这就是一个路道理嘛。啊，咱哪会当安尼，才会当家己顾回去，带转去倒位，带转去咱的家庭，咱遮会啥？带转去家庭啊，带转去公司啊，带转去看咱的开的店啊，安尼有才会这个和气弟兄，安尼才会迄个叫做迄个皆大欢喜。啊，这个上好的气拢保持着，安尼才会着。这是个咱记的。那比如讲啦吼，迄个咱记啊，看咱今仔日来伫这个上庄严的所在，伫济公老师的道场内底，伫师傅的道场内底，因为这佛我有这个迄个弥陀性就是啥个财产啊？这是上天所赐。啊，咱来遮就会当奉事啊。啊，若离开这个所在，你家想咱的名声。啊，当然咱的内定，啊，咱的以后咱的种种的法度，你着解决啦。这是最简单的一个逻辑嘛。啊，所以讲，咱爱用这个中来贯穿咱整个吼，包括身躯，其实是讲这个身躯尔。啊，所以这是咱研究这个，无论是啥物咱其实意思拢相像啦吼。这是咱今仔日所要这个参考的是中庸。那么中庸就是儒家